反正能做的道理。哎呀，老铁们，你们看啊，那咱就说这人还是有钱好啊。你看我嫂子，这都买了这个奔驰以后啊，跟那个上车的方式都变了呀。哎呀，哎，真好啊！哎，说他以后啊，我也整个大奔驰开开呀。老铁们千万记住了，还得好好学习啊、哦！作为过来人，我是深有体会呀。你要没学历，就只能干最累的活，住最差的宿舍。你就说惨不惨吧？宿舍都得住男女混合的，心大的还行，赶上心小的啊，不得憋屈死啊！喂，不是吧？狗子，他不是哥说你，你说你啥条件呢？你还找个鸡，啥玩意儿都跟人攀比。通关跟我回花果山吧啊，走。拖哥走，你瞅着你现在这体格，这造成啥样了啊？我跟你说啊，就你这体格，你好好锻炼一下，要不过俩月我可不让你当我师弟了。走，跟哥回花果山，哥给你找猴得了啊！走走走走走。奶奶呀，我吃饱了，我就搞不懂了，那咋还老有狗护食呢？你看啊，俺们农村这个狗，一口肉肠，一口馒头，吃的五饱六瘦的。这也不用抢啊。哎，大姐姐，感觉你挺有气质的，咱俩能加个联系方式吗？哎，加呀你加呀。行，那你哪年的呀？我05的啊，你05的加不了。能加咋加不了呀？他05的，我95的，比他大十岁呢。大十岁咋的了？你不知道那句话咋说的呀？那哥哥有钱不见得给你花，那弟弟有劲可真往你身上使啊，知道不？啊，是吗？那我现在把他追回来还能好使吗？起来，干啥呀？玩游戏。不合适吧？你学我说话啊，说我卡大腿。行。哎，说我卡大腿。行啊。哎呀，说了卡大腿。说了卡大腿。对，带错了。我没错，我错哪？错了。错了。真错了。聪明了啊！聪明啊！笑不用学。哎呀！天是蓝的。天是蓝的。草是绿的。草是绿的。水呢？水呢？呀！行，该你玩了。好啊，行啊。哎呀！哎呀，兄弟们，今天跟两个女同学出来玩，他们非要玩这个东西。你说这一个人玩了，他们非要弄成两个玩，还要非要邀请我一起玩。你说这有什么好玩了？关键是这太挤了吧。